啊，我们是用来拍照的，对，类似于拍照的啊，可能是一些，如果你穿汉服来，我绝对不会这样说，对吧？那我，但是你需要和服啊，作为一个中国人来说，你是中国人，你是中国人吗？我想请问你可以这样大声给我吼？可以。为什么？那现在啊，如果你们不配合，我想有什么理由呢？涉嫌寻衅滋事，好吧？那你们跟我们回去吧，好吧？走走走，快走吧。好了，东西要了可以吗？我们的。